你好，你吃了吗？我是童和，而今天我正在吃做粽子。粽子是竹叶包的糯米。你可以把任何你喜欢的东西放进去。今天我正在试用传统的五花肉。甘霞和栗子香料，将竹叶浸泡在水中两天等。如果它们漂浮，就在它们上面放一块盘子，把它们压下去。重新米粒，直到水里清澈。将米浸泡在水中过夜，借出度，我买了已经借薄片了。谭家小星就将油和中国香料研制出肚一叶。手摸生肉后，一定要洗手和清理工具。浸泡甘霞和栗子。沥干米饭，西川竹叶的茎短，确保它们干净。将两片竹叶拧成手中的矩形，将
蛋放在下边的部分。加熟除肉虾和栗子，在上面加入米饭，然后将叶子上面的部分把粽子合上了。端午节时，人们吃传统的粽子，但是这些天你可以随时吃早餐或午餐。完了，手摸伤肉后记得要洗手。将粽子放入锅，静置至少一个小时，根据需要添加更多的沸水以替换蒸发的水。煎短码线，请享用。很好吃。谢谢你的收看，再见。